这次台风的暴风圈半径可能会笼罩宜兰，接近山区民众在傍晚之前就完成了预防性撤离。公路局预估苏花路廊北端晚间开始将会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和强阵风。台九丁苏澳到东澳路段晚间9点开始预防性封闭。而南洋溪出水口附近的圆山乡七贤村，因为过去容易淹水，也紧急调派抽水机进驻待命。间歇雨势在水面激起涟漪，溪州大排在过去强降雨时，水位曾经迅速淹过标线，台风又将来袭，成为防灾重点。来到宜兰圆山的溪州排水门这边，可以看到3部临时的抽水机已经进驻待命，一旦水位超标，就会随时启动因应。有来做那个易容道嘛，它引流过去就造成淹水就比较不会那么严重。目标就是测水流嘛，水的流向如果有倒灌，它浮球就会往里面飘啊。同样在过去台风饱受淹水之苦的苏澳镇，上午在加发沙包，让民众防台。由于凤凰台风去年才带来严重水患，民众都绷紧神经。因较惊的，你知无？之前有淹过。哦，2届拢甲人对着，拢淹到这，这届有影会惊。把招牌帆布全部都卸下来绑好固定了，因为这次风应该比较大。苏澳镇公所已经加强市区的清沟防台等作业，但仍担心瞬间强降雨酿灾。上午，国军的2部2栖突击车以及救生艇2艘，海军陆战队人力15名全进驻待命。而同万节10号已经防台修援，持续进行设备加固防台作业。工作人员担心强风损坏座椅，干脆直接放入水中暂存。明天同安节还是会维持休园的状态，我们持续的把设施设备把它顾好啊。当然，后天的部分我们会看明天的状况再来做决定。而宜兰境内近山区的大同、英市、南澳、金洋也都在入夜前就完成预防性撤离，民众多半是提前自发性撤离，依亲或是前往收容处所。公路局预估10号晚间到11号，苏澳路廊北端将有强风豪雨，台九丁线苏澳到东澳路段晚间8点起只出不进，晚间9点后预警性封闭。公视新闻林静伦、应磊琪、薛一家 SNG 小组宜兰报道。